大哥，我不能欺骗自己，在我的镜头所拍摄的这一切，我已经没有办法再继续忍受下去。我自己也很清楚，政治是一个每个人都很害怕的事情。我们相信这样子的关心全国原住民议题的人是值得，在立法院找到更好的着力点来替原住民发声的。我在这里正式的宣布，马耀比后将要参选立法委员。让我们一起扛起这个责任，让我们一起捍卫祖先留下来的土地，让我们一起传下去每一个原住民族美丽的文化、动人的智慧，好不好？老人家说几乎这是不可能的任务，如果有的话一定是奇迹，但是我们愿意尝试看看，因为过去从来没有做过。我们不相信原住民还是那么好控制，那么好安排。原住民的年轻人如果都站起来的话，一定会是一次很重要的改变。非常难得，今天我们的年轻人终于站出来了，这是我们的幸福，也是我们的原动力。因为如果不做这样的举动的话，按照现行的法律，很多的老人一直跟政府抗争，或者做法律的诉讼，结果几乎都没有赢的可能，是不是？我们用政治的方式来解决的话，才有可能。这让我想到过去228的家属接受过白色恐怖的人，如果他去做法律的诉讼，到法院去控告，有赢的可能吗？我觉得我们现在土地的问题就是这样的状态，所以我们必须用政治的方式，希望政府不管谁执政，第一个先跟原住民道歉。这过去错误的百年的历史，说清楚到底哪里做错，接着将过去抢来的、占来的土地一一归还给所有的原住民，包括山林跟海洋。他一路在拍纪录片，他用他的镜头看到了那些真实的画面。这么多年以来，我看着他从不同的部落又回到自己的部落，然后从自己的部落又跑到别的地方去。我每次看到他，我说马耀，你能不能停下来？他说大哥，如果我停下来，那一座山有一天它就不一样了。如果让这个美丽的地方依然存在的话，我就必须要站出来。原住民大部分都没有钱，在台湾都有钱的是财团。在台湾的选举，你不是财团，你不是财或者政党提名的话，你几乎没有参与政治的可能。但是台湾原住民的艺术家非常的有骨气，非常的有志气。他们知道我们的团队没有什么钱，而且这些艺术家是跨族群、跨领域，捐出他自己很重要的作品，希望在这场能够得到资金的转换，希望得到一些竞选的经费，让我们更用力、更努力去做这一场的改变。非常感谢这些艺术家。我跟阿虎常常都要在街头上跟马耀相聚在一起。哎呦喂！很多时候要不是真的已经到了，再也无法忍受的时候，我们当然可以选择就在台东过着非常简单的生活，可是真的真的就是一定要做一些事情，真的就是心里面没有办法那么平安，真的就是要自己用自己的身体每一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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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声的呐喊，希望这个政府可以听到我们想要的。我们只是想要自由自在、平安的生活，快乐的活在这个岛上。我们没有要赚很多的钱，我们希望祖先留给我们的，我们也要留给我们的孩子。
命嘛，要是勇敢的，我跟他也是勇敢。我们很多的朋友聚在一起，都是勇敢的。我们真的希望可以做一些事情。四百年前开始，历代的统治者从来没有带一片土地上来，带的都是长枪跟大炮，还有他们自己一步一步的法律。他们透过长枪，透过大炮，抢了我们的土地，透过他们所带来的法律，对我们宣告这一切都是合法的。我问大家，这样合法吗？为自己的部落捍卫，当然是自己的事，所以要带自己的便当去打仗。我们希望这样子的一个带便当打仗，在台东已经发酵了。从蓝烟行动联盟，从反核废开始，到最近的反美丽湾，都是上千人的游行，都是自己带着自己的族人，自己带着自己的便当，在实践这件事情。所以，我想这样的一个行动，对每一个人都是一个参与。那我一个很深的感触，就是我那时候看到马耀的纪录片的时候，我看到一个非常强烈对自己族群文化的坚持，那还有对于土地的一个认同。那后来长期的马耀一直在做土地还我土地跟恢复姓名的这个运动，我觉得是我们这一代的年轻人所一直很缺乏的，也一直很渴望的。我们不知道怎样在土地上生活，我们只知道要读书，要考好的成绩，要拿到文凭。可是拿到文凭之后呢，我一个朋友他读物理光学，他说他想回部落，可是他说我学物理光学，我不知道我回部落可以做什么。对，这个教育一直把我们拉到离开部落离开土地的这个路上。那我们年轻人想要有不一样的选择，不一样的生活，不只是只有赚钱，而是能够更亲近我们的族群，更亲近我们的土地，更亲近我们的文化。所以我们年轻人支持马耀。年轻人开始接受网络，也对民主、对政治的参与也越来越高，范围很大，对我们很辛苦，但是我们只能够尽量跑，尽量去做，希望让这一代的年轻都能够动起来之后，慢慢向我们的老人家去影响、去对话、去讨论政治应该是怎么样的事情。过去大家都知道原住民买票的情形非常的严重，我们这次没有经费买票，我们还要跟很多有工作的年轻人招募200块的经费。如果我们有1000个200块愿意支持的人站出来，我们就会有保证金，让我们正式成为登记竞选。所以经费是我们很大的问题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去改变，过去只有有钱人才能够参加政治这个事情。